Hello 大家，今天是3月13星期六。他刚刚吃到一个小时，而且是我传讯息跟我破音，大家不要骂我。我传讯息跟他说，你出门了，我出门了。然后他说他才跳起来，他那时候才刚起床，在床上跳起来，忘记了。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吃早午餐，这真的是早午餐了，10点，大约9点。我们现在吃完了，然后我们要去学校。对，我们要考执照，就是我们要办一个活动，我们都一定要考那个证照，这样才代表你会用里面所有的东西。希望我们会过。我们过完之后再去踩点。他考了18题，然后答错三题。对，如果错三题的话就没有证照了，没有证照我们就不能办餐吧。我们现在要去怒吃绝品。对，我们要去踩点，对，去踩有一间日本茶店，我们要去放松我们的脑袋。他刚刚讲很多。就是还把我们送到，对啊，还把我们送到门口。我们现在要去吃东东火锅，跟杨淑美姐妹也在熊大上菜了。别说了，你俩在熊大菜，再说5点半了。我们先进去了，拜拜。熊大上菜，哎，走进去。差点爱心就没了，他的爱点
谢谢我的姐妹。你也在录？给我拖半个小时了。你也在录吗？对啊。哦。跟我说，我们是五点半哦，结果六点来。哎呦，我是说慢慢来的哦。Your eyes so blue under those brown curls. Soon you're on your way. Promise me that you'll. The world is yours. Strike them with your glow. Go on now. Be good. Be fine. Live your life. Dream big. Forgive. Be kind. It's so easy to see that you're in love with me. Carve your name next to mine on that big old tree. How you want it to be? Today is the 大队接力，今天是我们的大队接力运动会。这是我们第一次参加，对不对？因为去年疫情的关系，然后我们就只有比大队接力。大家加油！我刚刚说我们要跑大队，然后还有跑，然后还下午还要滚轮胎。没有，我早上就要滚了。早上等下九点我才要录，可以录吧？你没有滚吗？我们没有滚啦。我那时候只是陪你们。我们只有我滚吗？对啊，只有你滚。本来就录，放到视频上。真的很难，因为那个是要一直拿接力，而且你不可以，然后不可以歪掉。然后因为我要旁边的话会加秒。他等下可能是背着轮胎要接。说不定我等下就是强棒呢。好，录起来，录起来。等下出赛就完了。没有If you feel like doing anything today, then go ahead. I just lay here instead. Cause I do the same for you, just like I'm supposed to do. I'm yours, you're mine. If you ever feeling blue, rest assured I've been there too. We just pick up where we left off.有一点点，好黏哦，还是黏黏的。怎么样？我感觉是。Stay hollow. Nathan! Nathan!
我刚刚在楼上录了快二十几秒吧，然后就录才这五秒钟，原因就是因为我没有看。回头一下。我们要去吃八方，我是点六颗田园，然后我是点六颗韩式，结果吃错了，我们互相吃错了，因为都以为这样红色才是韩式，太笨了。